新款的保时捷卡宴车友又要吃亏了，这条是17到23款的保时捷卡宴的空气悬挂已经漏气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哪里漏气。看一下这个塑胶端头像温泉一样冒泡，传统的维修把皮囊和顶胶花几百块钱就能修复回去，像这个新款的不更换端头，你试试，花的钱无底洞。接下来看上我们如何高质量的修复回去。看到最后，你觉得新款式升级了还是复杂化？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